OK，那这次要来分享一下，就是手机的浏览器。相信呢，大家都还喜欢还不错的小米手机，因为性价比不错。可是呢，我们来看一下，好，小米浏览器，OK，这个比较为人诟病，因为大家都知道嘛，大陆的人呢，大陆所写的程式呢，都或者是软体呢，通常会收集一些资讯。那手机也不例外啦。那如果可以避免的话，我们最好是避免。那我个人不太喜欢小米浏览器。OK，那我们如何摆脱这个困扰呢？我们就回到手机的设定。我们到手机的设定。OK，刚刚大家可以看到那个部分是小米浏览器，慢慢点一下。哎，下 OK，好，到设定里面来。等一下，我们到一个，我们再往上切。我们切到它的应用，它的设定里面有一个叫做应用设定，OK，我们点一下，然后呢，我们必须打开一个是应用管理，然后呢，点一下预设应用程式设定，我们要从这里去更改浏览器的设定，我们不要小米浏览器，我们要 Firefox，我们要 Google Chrome。或者巴拉巴拉，我们要其他的，我就是不要用小米浏览器，OK，很烦人。好，我们点进来，点进来的时候，我没看到我的桌面设定是 Microsoft，我的拨号呢，这边你可以去改。如果说是台湾的话，我们可以改成 Who Calls，OK，如果你有装的话，那简讯呢，当然我是改成 Who Calls。好，从这边进来的话，预设应用程式呢，我们可以去更改一些我们平常比较常用的、比较 prefer 的一些浏览器，你认为比较安全的。那可以看到浏览器这边是小米浏览器，OK，No，No，No，我不要，我就是不要用你，OK，我觉得不安全，所以我要选 Firefox，OK。好，那我去选择 Firefox 相机呢，其实你也可以在这边选。那你相机如果你有装上多个的话，那我会选择我这个，我不要360，我要这个。Google 的相机，那照的比较好。那相簿呢？当然你可以自己去选。音乐的话一样，我们这边可以去选择相簿。我平常比较常使用的相簿是叫做快图。那我这边做个切换。好，那呢音乐呢？我平常比较喜欢的是这个全势能播放器，这个还不错。邮件呢？影片播放？那当然我还是回到这个全能式。视讯播放器，云之手不改不管。好，那基本上呢，大概就是这样子。好，那我这样全部都更改完了啊。我们回到这个画面。好，我们现在再一次进来我们的那个应用程式。比如说，我今天我到了元大银行。OK，我现在要查一个定存利率啊。如果你有在投资的话，这边跟各位讲一下，美金的美联储啊一直加息啊。如果你有定存的话，你记得你要随时回来看一下，因为它利率变化蛮多的。我之前是一点多，然后现在变成3点多，我操，银行也不会跟你讲，所以我就解约了，再重新定存一次。好，那我们来查一下定存利率哦。我们刚刚有看到它是用小米浏览器在这边，OK，小米浏览器开启。好，那我们回到这边一样。我刚刚不是做一个动作，就是我将预设浏览器改成 Firefox。好，那我们再查一次定存利率。点一下，OK。好，这边有些巴拉巴拉禁止，没有停止支援浏览器，不管它。那其实这个打开的时候，这个已经是 Firefox 的。那我们来看一下定存利率，我操，一年变3.2。那如果之前没改的话，大概是2点多、1点多，损失非常多啊。好，那我们回到这一个，它有个 Stop 键，就方方这个，那我们点一下，我们可以看到现在这一个浏览器已经变成是，我们查回率已经变成是 Firefox 了。OK，所以。我们设定就这么简单，我们可以非常简单的去摆脱恼人的小米浏览器。那希望这一次的教学呢，对大家有所帮助。那其实呢，手机可以这样测，其实在电脑也可以哦。如果你们觉得有需要的话，再推出另外一期视频来教学。谢谢，希望你喜欢今天的教学。最后，谢谢您的观看。如果这视频对您有任何帮助的话，还请帮忙订阅、点赞跟分享哦。